大家好，我是不叨叨。很多人呢，夏天天气热，习惯在屋里开空调，一开就是一整天，这样很容易吹出空调病来。今天呢，给大家来说一说使用空调时需要注意的小技巧。第一个，进门时不要立即开空调，因为室内室外温差比较大，这样很容易感冒。我们应该等一会儿，或者是过10分钟再开。第二个，我们最好不要把这个风对着自己吹，这样容易着凉，我们应该让它向上吹。第三个，调节这个温度的时候，最好要让这个室内与室外的温度不要超过5度。如果你还是觉得太热的话，可以配合着电风扇一起使用。第四个，要保持通风换气，每隔一段时间呢，我们需要开窗换气一次，这样呢也是保护我们呼吸道的一种做法。第五个，不可长时间待在这个空调屋内，要隔4个小时，我们最好要出去运动一会儿。第六个，我们要定期清理这个空调，保持空气清洁。第七个，睡觉的时候尽量少吹这个空调，如果需要的话，可以把它定时1个小时到2个小时左右。第八个，长时间待在这个空调房里，人体会出现口渴、皮肤干燥、喉咙干痛这些感觉，所以开空调睡觉可以在房间里放盆水，或者是睡前呢适量饮水，可以保持空气湿润。通过以上几点呢，咱们正确合理的使用空调，可以防止咱们在使用的时候得上这个空调病。好了，看到这里，希望大家能够把这个视频分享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可以学到用到。